敬的大和法师、仁敬法师，各位法师，各位大德同修，大家晚上好，阿弥陀佛。我们继续学习念佛的殊胜功德，请看讲义第五段。云栖法会，佛是念佛十种功德。这一段现在流通很广，在很多念佛机的说明书里面都有附带。云栖法会就是莲池大师全集。那么莲池大师在注解弥陀经的时候，是将念佛的无尽功德归纳为这十大类的。十代表大圆满，就是无尽的意思。念佛的功德远远不是十种能说尽的，所以这十种是归纳。那么我们一般讲到念佛的殊胜功德，都会想到这个十条利益，这是一般大众比较关心的现实利益。实际上我们前面所学习的正是如何获得这十种圆满的利益。现在我们来对照这些果报，一一的去学习，看一看在我们现前生活中有没有这些利益。有时候呢，我们可能感受不太明显，但如果是真正念佛人，这十种利益一定都会具备。若人受持一佛名号，现世当获十种功德利益。从理论上讲，受持任何一尊佛的名号都有不可思议的功德利益，就像地藏经上所讲的，但念得一佛名、一菩萨名乃至一辟支佛名，功德无量，何况多名呢？在这个地方有些同修就怀疑了，不是说多多益善吗？念一尊佛的名号功德都这么殊胜，多念几尊不是更殊胜吗？好像也没错。那么明天开始我们拜万佛好不好？也有不少同修是这么理解的，也没错，前面我们已经解释过了。如果从众善根的角度讲，多念念也无妨。如果从得定、从往生的角度来讲，专一是原则。这个前提我们要说清楚了。为什么说要往生的话专一是原则呢？因为专一心才能定，才能与佛愿产生感应。如果心不专一，虽然也念了很多，每一尊佛都打个招呼，哎，我来过了，我念过了，每一尊佛都无法产生甚深感应。所以这个道理我们要说清楚，要不然有些学佛朋友会误会，说你们单单强调念阿弥陀佛，其他佛都不念了，有些极端了吧，那么多佛不念怎么可以呀？所以这地方我们先要说清楚，如果你想种善根、广结善缘、千佛万佛无量诸佛天天都去念没关系，但现在要问你要去哪里。
你说如果说我想去阿弥陀佛那里，那么阿弥陀佛有愿要钻进念，这才相应，这是我们要说清楚的。如果说我哪里也不想去，我就是跟诸佛打个招呼啊，那没关系，那可以天天打招呼，可以尽量的去打招呼，多念一些也无妨。这样一来我们就认清楚了，有些人喜欢多念种善根，对于要求生净土的同修来讲，专念，这是我们始终强调的，彼此并不矛盾。如果这个前提没有说清楚，很多学佛的朋友也会误会，也认为说你们念佛人有些太偏心了，只念阿弥陀佛，其他的佛都不念了，似乎有成见，其实没有任何成见。这是我们认识清楚之后，知道我们为什么专心，因为专心才能够与阿弥陀佛感应道交。如果只是说种善根，我们善根已经种过，现在不是种善根的时候了，现在是要专心归命的时候。所以这个里面的误会首先要消除，因为我们常常遇到一些刚刚学佛的朋友对这个问题有困惑，经上不是说越念得多越好吗？那是种善根结善缘，如果讲真正学习，那是要定下心来的。道理很简单，就好比我们想去外面买东西，商场你可以到处逛，但这些东西不是都要买，你如果说我不买不买，那你随便看看，一天到晚一年到头都去看都没关系。现在的问题是你要买的话，你就要有重点的看了，就不能从头到尾那么走马观花了。学东西也是一样，如果我们想学有所成，那要专下心来，如果只是想广泛了解，那么随随便便多结些缘没关系。学法门也是这样，念佛也是同样道理。所以从理论上讲，念任何一尊佛功德都无量，但在今天我们把它具体回归到阿弥陀佛弥陀本愿这个地方，在一切诸佛中弥陀名号最具代表性，因此我们就直截了当赞叹念阿弥陀佛的功德。还是前面所说的，让众生把心安下来，念一切佛都有如是功德，那么念阿弥陀佛更不例外。而且阿弥陀佛又有不可思议的愿力，所以念阿弥陀佛一佛名号，可以说一切诸佛的无尽功德全部都包含。阿弥陀佛是法界藏身佛，什么意思呢？法身佛是一切诸佛的总名号，所以念阿弥陀佛这一尊佛的名号，一切诸佛的名号一个都不漏。藕益大师在《弥陀要解》里面也特别为我们指出，弥陀经上讲的诸佛有两个意思，一个是十方诸佛，一个就是阿弥陀佛，诸佛就是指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即是一切诸佛的总称，这个意思非常明显。阿弥陀佛翻译成我们容易理解的话就是无量佛嘛，无量佛就是阿弥陀佛嘛，所以这是一切诸佛的总名称。因此我们今天单念阿弥陀佛一尊佛，就能成就念一切诸佛的圆满功德，一尊佛都不漏。虽然千佛万佛我们没有一个一个去念，只念了一尊佛，实际上千佛万佛的功德一丝毫都不漏，这一点我们可以放心。所以念佛同修不用再担心说我没有念药师佛，药师佛的功德有没有漏掉，没有漏掉，通通都在里面。
这是我们念佛人首先要了解的。接下来这十种功德利益，我们一一简单的过一遍。头一条，昼夜常得诸天大力神将，并诸眷属隐形守护。诸位同修，刚刚来的时候有没有感觉到不一样？有没有感觉到身边有这么多大力神将在守护？诸天善神昼夜守护，在哪里呢？我们隐身了，我们看不到。但从理论上讲，他在我们身边，就是真正念佛人一切时一切处，所谓昼夜就是不离开，不分上下班的，一切时一切处常在这个念佛人身边。这些大力神将，他们受佛的福祖来守护念佛人。不要说是一个念佛人，就是世间一个善人君子身边都会有护法神守护。我们在感应篇里面看到，确确实实是这样。何况一个真正念佛人，这一生要去成佛了，所以护法神都很有智慧呀、这个是未来佛，先去跟他搞好关系。虽然现在他不知道，将来他往生就知道了。所以诸天大力神将并诸眷属，眷属就是这些小的，像地藏经上讲的鬼王，冥冥之中他们也都在守护。大的就是神将，小的呢就是鬼王，乃至这些游行世间的鬼神眷属。念佛之人所到之处，我们就知道了，这些恶鬼恶神不能得其便，这是由这些大力神将在守护。所以念佛人走到哪里呀、提前那些小鬼全部都跑光了，总司令来了他们还敢在这里作乱吗？这是第一个。第二，常得二十五大菩萨如观世音等及一切菩萨常随守护，这也是出在《十往生经》里面的。经文上是这么说的，说十方世界有一个众生念阿弥陀佛愿往生者，这是个前提，一定是愿往生的，就是此地说的这十种利益一定是念佛愿往生的。不愿往生呢，不愿往生也有利益，没这么殊胜。差别是什么呢？差别就是愿往生的这个人这一生就成佛了，所以待遇不一样，这是后补佛的待遇。虽然也念佛，还没有考虑清楚要不要往生，没有这个待遇。就好比选总统，他还没排上号，所以没有这个待遇。等到什么时候他下决定这一生要去做佛了，好，马上这个待遇就来了。这是佛为我们保证的，愿往生者就是愿意往生极乐世界的这个人才有如下利益。彼佛即前二十五菩萨，彼佛就是阿弥陀佛，阿弥陀佛立刻派遣二十五位大菩萨。这二十五位大菩萨经上都有名字列出来的，这里只举了一个例子，观世音菩萨。观世音菩萨、大势至菩萨都是等觉菩萨，阿弥陀佛第一时间派出来来守护这个念佛人。大家想一想，念佛人修了什么样的福报，这是什么待遇啊？观世音菩萨我们现在在这边要天天给他磕头，念佛人现在知道了，其实观世音菩萨正在身边保护。
真正念佛人要求往生，观世音菩萨马上就在身边随身做随从。我们会感觉哎呀，这个待遇太高了吧，有点吃不消啊。观世音菩萨在旁边，我怎么敢坐在这里呢？我们就会想啊，这可能有些太夸张了。我们先要了解清楚菩萨为什么保护我们。我们刚才说过了，不是随随便便每个人都保护的，菩萨会看的，看这个人这一生要成佛了。菩萨不是在保护这个凡夫，是在保护一尊未来佛。我们不要以为我们自己有什么了不起啊，我们是凡夫一个。现在蒙诸大菩萨长随守护，一方面有阿弥陀佛的愿力保证，阿弥陀佛发愿了要给这个念佛人保证守护这个念佛人，另一方面诸大菩萨他们也清楚啊，这个众生马上要成佛了，所以要用对佛的待遇对这个念佛人。那么对佛的待遇是什么待遇呢？大家就看了，观世音菩萨站在阿弥陀佛旁边，那就是佛的待遇。所以念佛人呢，享受阿弥陀佛的待遇，一切时一切处诸大菩萨随身不离开。古人常用的比喻放在这个地方我们就容易懂了，就好比一个太子刚刚生下来，国王的头一个儿子啊，太子堕地，他什么都不会，但是文武百官看到他都要团团转，都要顶礼膜拜，这些文武百官比他厉害多了，但是要对他恭敬有加。什么缘故呢？这些人都知道这个孩子不一般，将来会做皇帝的，得罪不起。这是从世俗的角度看。那么用在这个地方呢，古人就是用此来比喻念佛人，念佛人起心念佛发愿往生，那就好比入法王家，是法王子位，这一生要成佛了。包括观世音菩萨在内的这些大菩萨，他们看得清楚，这个众生尽此一报身必定成佛，所以他们不是看一个凡人呐，是在看一个未来佛，因此是用对佛的待遇来对待这个念佛人。念佛同修，我们常常想一想，我们自己有这么好的待遇，还要求什么啊？你说这世间我们再怎么样混下去，混一辈子，能混到这么好的待遇吗？你就是说你去做竞选做总统，做上总统呢，你花多少钱你能请来观世音菩萨做保镖？有这可能吗？别说观世音菩萨请不到了，门口那哼哈二将都请不到。这不是世间人所可能拥有的福报啊。所以我们看看这里面讲的利益，这都是佛的果报，只有诸佛如来才有这样的待遇啊。大力神将昼夜守护，诸大菩萨长随守护，这是我们在经上看到的世尊出世的时候才有的待遇。所以这些事情我们不说清楚，还以为这好像也没看到到底怎么回事呢，我们要说清楚了就知道，单单这个几条那就不得了，这是成佛的待遇。说明什么呢？一个念佛人现在才刚刚开始念佛，还没有往生，只是决定要往生，阿弥陀佛真的是大慈大悲，很对得起我们，就已经用佛的待遇来招待我们了。我们到哪里去找这样的果报？找不到了，确确实实只有念佛人有这样殊胜的果报。所以念佛人如果认识到这个真相，这辈子算知足了，还要求什么啊？念佛人从此以后不要再埋怨什么，不要再去常常想着阿弥陀佛有什么对不起自己，还有什么心愿没有满，还要求什么？这样的待遇在这里此生无憾啊。
真正明了，这就是我们念佛人现前享受的待遇，现在的果报。有人说没看到啊，有些事情是看不到的，但是它冥冥中确实存在。这是周大菩萨常随守护。接下来更进一步，第三，常为诸佛昼夜护念，越来越殊胜。看来菩萨都要靠边站了，诸佛护念，这是弥陀经上讲的，一切诸佛之所护念。经上是这样说的，闻是经受持者，即闻诸佛名者，是诸善男子善女人，皆为一切诸佛之所护念，皆得不退转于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这一段经文不是随随便便讲的，一切诸佛护念，护念这个念佛人。护念是什么意思？护就是保护。保护是什么概念呢？就像父母亲保护婴儿一样，就是这个概念。我们今天就是那个婴儿，刚刚会讲话的婴儿，这一点不夸张啊！我们今天刚会讲话，讲什么呢？刚会讲阿弥陀佛。在成佛的道路上，我们是刚会开口念阿弥陀佛。哎，这一开口，父母亲就高兴得不得了，就是这个意思。一切诸佛看到，哎，这个孩子会讲话了，将来成人有指望了。一切诸佛看到众生念佛，欢喜不已啊！这个众生成佛指日可待，所以一切诸佛共同保护。念是什么呢？念就是念念不忘，这个众生一切诸佛记住他了，就是这个意思。就好比我们今天去亲近一位大德，或者见一位有地位的有影响力的人物，我们是一个很平凡很普通的人啊，假如我们能够得到他念念不忘，那就说明我们在他心中有分量，就是这个意思。现在我们这个念佛的众生在诸佛的心念中有分量了，诸佛念念之中不忘记我们这个众生，就是这个意思。有人说了，那诸佛还有偏心吗？那个不念佛的众生，佛就不念他吗？佛也念。从理论上讲，佛护念一切众生，但是对于念阿弥陀佛的众生特别护念。这里面有个原因，因为不念佛的众生，佛虽然护念他，他感受不到。念佛的众生呢，因为起心念佛的缘故，与佛感应道交，心心相应，才能够得到护念的利益。众生不念佛的话，虽然佛也护念，众生得不到这个利益，不能产生感应。就是大势至菩萨所讲的一个比喻，诸佛如来原本怜念众生如母一子，可是众生从来不念佛，所以不能产生感应。那么念佛众生呢，正好与佛意念众生的这个愿力相应，所以感应道交。一切诸佛护念念佛众生，其实诸佛的护念从来都没间断，只是众生在念佛的时候连上线，感应道交，大成一片。通俗的讲，这就是一般人所求的佛保佑。世俗大众常常到佛门里面来烧香祈福礼拜许愿，没有别的，就是求佛保佑啊，求菩萨保佑啊。每个人都希望得到佛菩萨的保佑，如何才能得到呢？这里告诉我，念佛。真正念佛人，真正发愿求生净土的人，甚至都不用求佛保佑，佛会自然而然保佑，这一点是肯定的。
阿弥陀佛常放光明摄受此人，阿弥陀佛以无量光明来摄受这个念佛人。这是观无量寿佛经上直截了当告诉我们的，阿弥陀佛有八万四千相，相有八万四千随心好，每一种好又放八万四千种光明，一一光明遍照十方世界，念佛众生摄取不舍。特别强调对念佛众生摄取不舍。阿弥陀佛不是无量光吗？应该是遍照一切众生的，摄受一切众生才对呀。为什么偏偏念佛众生摄取不舍呢？还是刚才说的道理，不念佛的众生，佛光虽然照他，他自己不接受，所以不能产生感应。念佛众生念念与佛相应，所以阿弥陀佛的无量光直接摄受这个众生的心念。这一点用心念佛的同修慢慢会感受到，就当我们静心念佛的时候，阿弥陀佛的无量光在摄受我们的心念，摄受我们念佛的那个心念，从来都没有停止过。不是说我念的时候光才照进来，是念的时候才感受到佛光从来都在，没有任何一个时候间断过。这需要我们念佛人用心去感受，就是我们向内去感受，向内去关照，提起正念，这个正念就是佛念，提起佛念，我们会忽然发现心中有一片光明。这个事情说没有办法用言语说的那么透彻，只能感受，感受到了那就会非常温馨，原来佛光从来都没有舍弃我，阿弥陀佛常放光明摄受我这个念佛人。我们要在生活中培养这样一种感受，就是去接纳佛的光明，在内心深处去感受佛光的摄受。其实这需要我们主动一点，因为佛光从来都没有舍弃我们，我们之所以感受不到，是因为我们被业障给障碍，现在我们需要从业障当中拨出一条缝去看看佛光。那个业障是什么呢？业障就是我们平常很无聊的这些想法。哪些想法呢？哎呀，不好意思说，说了我们都差不多。就是我们常常用的那些想法了，看到人会生气的想法，看到别人比自己好会不高兴的想法，看到好的会贪求的想法，自己拥有的希望永远占有的想法，就是贪嗔痴慢疑这一系列的想法，在我们每一天的生活中应该说从来都没有离开过的。正是这些想法让我们很难感受阿弥陀佛的清净光、欢喜光、解脱光到底是什么样。我们试着把这些想法放一放，试着暂时不用它，去接受阿弥陀佛的光明，就是让佛念在我们心中起作用，会慢慢感受到佛光常照念佛人。这不是理论性的，事实就是如此，阿弥陀佛的光明在摄受我们。当一个众生感受到佛光摄受之后，生活是充满希望的。光明是希望吗？看到光明啊，我们今天看到的是黑暗，那就是前途一片渺茫。所以现在我们是要在六道中看到光明，阿弥陀佛光明已经照过来了，我们只需要抬抬眼去看看就行了。
这就是我们今天如何去感受佛光的摄受。把这个意思引申，佛光是智慧。佛光在怎么摄受我们呢？今天我们在学念佛的功德，佛光就在摄受我们，佛的教诲在摄受我们。而我们能否感受到这一种慈悲的摄受，需要我们自己去接纳。所谓接纳，就是依教奉行。我们只有这样去依教奉行了，才能深刻地感受到阿弥陀佛的慈悲无处不在，无时不在。我们不能只想到我们生活中那些负面的东西。学佛人、念佛人，这一点无论如何是要试着调整的，就是在生活中不要只想到那些负面的人、负面的事情，不要老想着有什么人对不起自己，不要老想有什么事情不如自己所愿，老想这些，那就叫业障深重。很多人说业障深重，什么叫业障深重啊？其实业障很明显，不需要讲那么多道理，老想负面的就叫业障深重，就这么简单。你可以看看，老想负面的，他就天天愁眉苦脸不高兴，老想那个不高兴的人看到都是不高兴的，老想那些不如意的事情，整天愁眉苦脸，这样想久了人会老得快。老得快不是说会往生的快啊，这个地方我们自己要试着去调整心态。我们学佛别的没学到，这个最起码的受用要学到。生活中负面的人少想，负面的事情不要常常去记忆，尤其是已经过去的根本不要去追忆。要想想什么呢？想想正面的。说正面的我实在想不起来，想起某个人就生气，那就不要想他了。既然想起来那么生气，你还想他干嘛呢？但是人就这么奇怪，想起他就生气，还偏偏天天都想他，越想越生气，气得自己半条命都没了，可是下次提到还是想他，这叫冤家路窄。别人都说了不要想了，可是下次遇到他自己都会提起来，那某某人恨死了又想，你说这不叫业障深重，叫什么？佛教我们多想想正面的，世间人正面的我们实在想不起来，那就想佛吧，阿弥陀佛肯定是纯正的形象，我们多想想佛就行了，用佛代替一切。那么这样一来，我们的心念在摄受佛的形象，佛的愿力也在摄受我们的心念，彼此互相摄受，这样才能产生感应。这是我们现前引申佛光摄受这一层意思，就是在现实生活中我们要主动的去摄受佛光，就是把佛光接受过来，让我们的心里充满光明，不要有任何阴暗的角落。一个人心里面有太多的阴暗，就是大白天走路都会跌倒，都会遇到障碍，那个障碍就是自己心里面会有一些烦恼，所以要用佛光把我们心中这些阴暗的全部消除，这就叫消除业障。这是阿弥陀佛放光摄受念佛人，经上常常这样说，阿弥陀佛以光明为佛事，将来我们往生的时候就是阿弥陀佛放光来接引的。所以对于光明我们是要培养这样一种很亲切很熟悉的感觉。接下来第四条，一切恶鬼若夜叉罗刹皆不能害，一切毒蛇毒龙毒药悉不能害。这是讲到蒙
佛菩萨护佑，冥冥之中的很多磨难都化解掉。这里面讲的比如恶鬼夜叉罗刹，我们看不到，看不到，但是有时候能感受到。譬如有些人晚上怕走夜路，恐怕还有不少人怕。虽然我们念佛了，也知道有佛保佑啊，有时候一个人还是怕怕的。这个怕正常的。怕是什么呢？怕是我们众生畏惧的心理。再说的具体一点，怕是鬼的心理。这样说大家会觉得太夸张了吧？怕就是鬼的心理吗？没错的。因为鬼就是畏惧的意思，这是有可能啊，我们从鬼道里面出来不久，鬼就是畏惧心理特别强。佛经上给鬼下的定义就是鬼者畏也，畏惧的畏。鬼见到人会害怕，但是现在颠倒过来了，现在是人还没见到鬼就害怕，不用说见到鬼了，鬼嘛他见到人怕还正常的，因为人的阳气比较强，鬼他要躲着点，鬼的阴气比较重。可是现在呢，现在大概人的阳气不足了，没看到鬼，只是听到鬼而已，吓得毛骨悚然。所以鬼看到了，哎，这群人真有意思啊，本来我们怕他的，现在他怕我们了，于是鬼就不怕人了。俗话讲，人怕鬼，充其量不会超过三分，鬼怕人却有七分。但是现在可能很多人呢，这个心里有鬼，所以外面鬼还没看到就开始害怕了。畏惧的心理也是负面的，但是有很多人说没办法，莫名其妙就会畏惧，这个就是习气，确实是这样。那么知道了之后，我们今天呢就可以去调整了。念佛人提起正念，把这一种畏惧的想法慢慢淡化，培养一种习惯。有些人从小就是这样害怕，那么一般我们遇到这种情况啊，都会引导你念菩萨，念观世音菩萨或者念阿弥陀佛，念之久久，不知不觉正念就强了。正念强了之后，以前的那种畏惧的感觉就淡，这是一种自我暗示，同时也确确实实有这些事情。比如有些人晚上走夜路，走到某个地方，忽然毛孔竖起来了，怎么回事？可能这个地方真的有此地说的恶鬼夜叉罗刹，这些恶鬼恶神有些地方确实是有，这要讲啊就鬼话连篇了，不讲了，我们今天多讲讲佛。假如有这样的感觉呢，他赶紧提起佛念。如果是真正念佛人，这种感觉应该是很微弱的，他不会起很大的影响。什么缘故呢？此地说了，真正念佛人，一切恶鬼夜叉罗刹他不敢来害，不敢来靠近，这是看不到的。那么有一些同修啊，有这样的经验，说晚上在家里诵地藏经的时候，诵着诵着就感觉周围有好多众生来了，好像越念越多，吓得自己不敢念了，有这样的情况。这个不用怕，诵地藏经有这种情景是正常的。那么来的这一切不是恶鬼，来的都是地藏经上讲那些善鬼善神，他们来闻法的，他们没有恶意，
只不过呢，可能他们人数太多了，一下子把你吓到了。还有很多人说，哎呀，这个地藏经啊，晚上不能在家里念，这一念把这些鬼全部都招来了，吓坏了。地藏经上啊，其实鬼不多，大家仔细看，地藏经上的鬼没有佛多。为什么说没有佛多呢？因为地藏经一开始就说了，不可说不可说，一切诸佛都来了。所以很多人念念佛没看到，天天看鬼。地藏经啊，一开始到最后，从头到尾，一切诸佛没有离开。你说是佛多还是鬼多呢？当然是佛多嘛。纵然有几个鬼，地藏经念完也把他们超度了嘛。所以我们首先心态上要端正过来。纵然在诵某一部经的时候，有这一些就是让人感觉到怪怪的，周围磁场不一样，也不用怕。凡是来听经的这些鬼神都是善良的，他们是来闻法或者是来守护的。你要诵地藏经吗？他发的有愿，他要守护你，所以你一诵经他就上班。只不过你平常呢诵经的时间少，跟他不熟悉，所以感觉有点奇怪。因此我们了解到之后就不会害怕，这是冥冥之中。普门品里面说，如果有众生曾经听闻或者称念一句观世音菩萨圣号，一切恶鬼恶神尚且不敢以正言视之，哪里还敢去加害？这是观世音菩萨的威神誓愿。就单单听到观世音菩萨有意无意念过一声观世音菩萨名号，这些恶鬼恶神看都不敢正眼看了，要遇到这个人都要躲在旁边悄悄的看。你就可以想象那个恶鬼恶神看到这个人是什么态度啊？就是恭敬还来不及啊，他还只是有意无意念一句观世音菩萨，何况念佛人，何况念佛这一生要往生的人，这些恶鬼恶神哪里敢来加害？所以真正念佛人这个地方要放心了。可是又有些同学讲说，我们常常听到有些附体的念佛人到底怎么回事？这里就要说清楚了，那不是老实念佛人。真正老实念佛正念分明的那些我们说的阴魂，他不敢靠近，确确实实如此。那么有这种情况的是什么呢？这个人正念丧失了。我们也遇到有这一类情况，一般是什么呢？正念丧失或者最近他的阳气比较弱。正念丧失嘛，阳气比较弱嘛。还有什么呢？还有一种喜欢奇奇怪怪的，这一种特别容易遇到这一种情况。那么念佛人，真正念佛人正念分明的念佛人，依照经上所说的为标准，绝不会出现这种情况。我们是要以经为原则的。还有纵然出现了这些情况，我们学佛同修对这些事情要用平常心去看待，绝不要大惊小怪，更不要大肆去宣传，这会破坏佛法形象，会让别人看，原来念佛都是这样的啊，跟那个隔壁神庙跳大神没什么差别，他们跳大神，你们跳小鬼，如此而已，会让人诽谤佛法。所以纵然有这些情况，平常心看待，不要大惊小怪。那么因为最近这些情况特别多，不小心哪个地方就冒出来一个，而且一个比一个厉害。我遇到很厉害的，称什么佛，开始说菩萨，
后来说说是菩萨可能不够厉害，干脆说佛吧。他可能想说是佛嘛，大家会比较害怕一点。结果他说的越厉害，我发现越不对劲，这个不靠谱的事情。我们要依照佛在经上讲的为原则，纵然有这些事情，我们不应该好奇物怪。而真正念佛人，说老实话，这些事情是不会发生的。可是现在有不少念佛人却把这个当作是一种感应，其实是一种颠倒的做法。经上明确说，真正念佛人不会遭遇这些事情，这是要说清楚的。偶尔有特殊因缘，那例外，但不会常常。有人说了，假如有佛菩萨附体来说些什么事情呢？过去印光大师说得很明白，佛菩萨有32应，他为什么不用正常的手段来应化？说不过去嘛，干嘛要用这一种让人产生误会的做法，而且还破坏佛法形象？难道佛菩萨会自己砸自己的招牌吗？说不过去嘛。印光大师在文钞里面对这个事情是严厉呵斥的，因为当时清朝的彭继清居士喜欢做这些事情。彭继清居士念佛那是很厉害的一位大德，就是这样一位大德，印主也毫不客气，不能因为他个人的行持就可以说这个事情可以做了，与佛法不相应，谁做都不可以。这是祖师啊，原则就是原则。这是说到这个事情，我们要以纯正的态度去对待，就是纵然出现这些事情，念佛人平常心是持，平常心去看待呢，以后那么这些众生他也就不会来奇奇怪怪了。我们要是用一种很好奇的心去看待，好，他们知道了，哎，我们以后有的机会跟他们去交流交流，反正他们很感兴趣，这样一来我们也不用心念佛了，他们也没机会超生了。反正我们不用心念佛，他们天天跟我们交流交流来交流去，最后他到我们这边来，我们到他们那边去。所以这个事情我们是要严肃对待，说清楚的。这是冥冥之中一切恶鬼恶神皆不能加害。那么眼睛能看到的毒蛇，毒蛇能看到，毒龙呢？毒龙好像我们现在不容易看到了。不过这些事情呢，经上是常常说的。现在一般人认为这好像有些神话了，龙，龙在哪里呀？其实龙也是众生当中的一种，并不奇怪，只是我们现在没有机缘去接触。经上说，龙都有毒，大家不要看到龙很厉害啊，这个千变万化，其实龙啊，龙是受业报的。经上说只有一种龙在享福，就是天龙，其他的龙都在受业报。受什么业报呢？龙的那个每个鳞片当中都有很多小虫子在咬它的肉，所以它很痛，很痛吗？它就起烦恼啊，嗔恨心就很重，嗔恨心很重啊，所以它的毒气就很重。经上说这个龙的毒啊，真的都是要命的。有些龙眼睛看你一眼就活不了了，就是从眼睛会放毒。有些呢，它嘴巴一张开，那个毒气就能把人毒死。有些是它大吼一声，就像那哼哈尔将一样，真是这样。毒龙，那么很多龙是在受这个业报，只有少数享受福报。而我们所说的天龙八部当中的护法的龙也是少数，大家不要以为所有的龙都在护法，有些恶龙还捣乱。经上有明确记载，当年世尊上升刀立天的时候，就有一条毒龙捣乱，幸亏木莲尊者以大神通力把它降服。
所以这些毒龙啊，因为他烦恼重啊，他控制不了，他那个严重的嗔恨心起来的时候，他没办法，所以他就会伤害人。但是现在对念佛人，他不敢伤害，毒蛇毒龙乃至毒药悉不能害，这我们就可以放心了。因为前两天我们刚学过，我们现在饮苦食毒啊，吃的东西都有毒，现在我们知道有办法了，吃东西之前念念佛就可以了，可以化毒，确实管用。从这个日本江本胜博士做的水试验当中，我们可以得到证明。所以以后吃什么东西前一定要念念佛，以免这里面有毒，纵然有毒呢也可以化解一些。这里面说的都是蒙佛愿力加持，冥冥之中的这一些磨难，以及眼睛能看到身边能接触到的，都能够在无形中化解掉。这是举这样一个具体的例子，接下来还有更具体的例子。第五条，一切火难水难怨贼刀剑牢狱扭枷横死枉死悉皆不受，举了一系列的例子。这些例子呢，这一段里面所列举的是我们现前这个社会上大家比较关注的灾难，比如水火。水火就代表大自然的灾难，里面包括我们所谓的地震啊、海啸啊，乃至我们今天种种在社会上人们所担心害怕的这一些疾病、传染病都包括在里面。这些灾难说老实话，如果是定业很难转，就是假如啊，我们这个业定了要受这个报，很不容易转。不要说我们一般人不容易转，就是佛陀在世，我们看到佛还示现在受报。可是念佛人呢，在这个地方居然可以例外，这个太了不起了。就是在这些灾难当中悉皆不受，这个不受也不是说完全不受，会少受一些，这样的情景有。譬如在地震中，我们之前曾经有听到这样的感应，地震里面啊，整栋楼都倒了，一个念佛同修，他家好像是住在是七层还是八层，这一栋有十几层的楼，晚上正睡觉的时候听到摇来摇去，以为隔壁在干什么呢，其实是地震了，然后他就想不对劲，然后就拼命念佛，躺在床上拼命念，念着念着感觉哎呀晕晕的，好像睡着一样，这个房子摇来摇去，摇了几下扑通一下落下去了，就整个楼陷下去了。这个时候他就感觉到啊，他的左边右边包括他的上面，因为躺在那里，感觉到有好几个穿着黄色袈裟的师傅把他围起来，就是跟阿弥陀佛一样的师傅把他围了起来。他还在奇怪到底干什么呢，怎么奇怪做这样一个梦。等到慢慢的天亮了，眼睛一睁开一看，不对劲了，什么自己本来是好像是八楼，怎么变成一楼了，整个楼陷下去，七层都在下面，他这个变成天第一层了，可是动又动弹不得，这个时候他就知道地震。这个是念佛人的一种感应，就是他有这个业，但因为念佛的缘故有惊无险，也不是完全不受，受一点点，我们常讲重罪轻报，有佛愿力的加持可以让他化解。还有譬如在水灾当中有念佛有念菩萨的，有这样的就是很不可思议的感应，所有人都飘走了，他就莫名其妙被一块木头或者是被一个漂浮物
把他莫名其妙送到一个高的地方去。在一般人看来说这是巧合，其实没那么多巧合，这一些都是我们说的感应。他在这个灾难中说明他有这个意，可是他又没有受到灾难的折磨，有惊无险啊，一点事都没有，这就说明佛愿力在守护他。那就是此地说的悉皆不受，既然有这个难吗，难走个过场就可以了，他自己在这个里面完全可以脱离。怨贼刀剑牢狱，那么这一些都是人世间一般人看来最痛苦最不如意的遭遇，念佛人完全可以把它化解。这样说来，有很多人可能会想，也太厉害了吧，下次专门跳到大火里试试看念佛管不管用，千万别试，抱着试探的心准会烧死。这是说在极难当中以至诚心念佛名号，加上之前他本来就有这种行识，所以自然而然会感应到教。像这样的感应在观世音菩萨灵感录里面比比皆是，过去的有，现代的也有，有很多都会让人感觉到菩萨真的是太慈悲了，太温馨了，超乎我们一般人的想象。我有看到有一个是在高速路上出车祸，然后他自己不念，不怎么念菩萨，他家里面的老母亲念，每天出门的时候老母亲都为他念，为他祈求。这一天呢，路上出车祸，出车祸他人呢一点事没有，就是车报废了，然后不能动弹，躺在那边压在车下面，喊救命也没人应啊！这个时候是真的是束手无策。正在这个时候呢，他口很渴，莫名其妙旁边停下一部车子，然后里面走出来一个很年轻很漂亮的姑娘，一身白衣服，来到他面前拿了一个小瓶子，很时尚的小瓶子，然后说你是不是口渴啊？哎，你先喝点水，我打电话让人来救你。他就觉得奇怪，怎么这么巧呢？然后他喝了一点水之后啊，感觉就轻松了很多。然后这个姑娘旁边去打电话，打着打着人不见了。哎，过了一会儿真的有人来救他。他回去之后就在想，怎么这么奇怪。然后母亲呢了解到之后就说，你还奇怪呢，那是我念的观世音菩萨。白衣大士啊，手上拿的羊脂净瓶，现代版的。确确实实啊，诸佛菩萨对众生的这一种关心照顾超乎我们想象。所以只要众生信得过佛菩萨，佛菩萨绝不会亏待众生。怕就怕什么呢？众生对佛菩萨不相信，纵然信了半信半疑，心想真的吗？下次我也试试看，这一试就不成了。不能用一种试探的心，佛菩萨对我们都这么真诚，我们怎么可以抱着试探的心去对佛菩萨呢？这明显不公平嘛！更何况佛菩萨像观世音菩萨刚才这样救急救难，也没有收什么医疗费，也没有收什么费用，完全都没有，完全义务的嘛。众生只占便宜不吃亏，还在这边怀疑，真是有些太过分。这是举这样一个例子来说明这些灾难念佛通通都可以消除。接下来第六，这是讲先所作罪皆悉消灭，所杀怨命彼蒙解脱，更无执对。第六条这是讲的就是我们一般人说的忏除业障，或者说包括我们所说的超度冤家债主。先所作罪，先所作罪就是以前或者是过去生或者是这一生没有学佛之前，总而言之之前造的罪，先所作罪
皆悉消灭。因为诚心念佛的缘故，念念之中这些罪业都消灭了。念佛消业障很快，但是我们也不要指望这些业障能在一生消尽，消不完，太多了，能消一些就不错了。我们无始劫以来所造作的罪业比须弥山还要高，这一辈子消不尽，所以幸好能带业往生。如果是我们想拼命的消，也不需要再找另外一个方法，拼命念佛就行。念佛消业障最快。怎么知道呢？《观无量寿佛经》下品下生章就是最好的例子。五逆十恶具诸不善，就是所有一切不善业这个人他全造了。你说这样一个人，你要教他用什么方法消业障，而且还能消得成佛，他不堕地狱，还能当下往生不退成佛，还能找到第二个方法吗？找不到了，就是念佛。对于这样一个极重恶业的众生，直截了当教他念佛，念念之中灭八十亿劫生死重罪，地狱猛火化为清凉风。这个就是明确地告诉我们，在这个危急关键的时候，一切经咒法门对他都来不及了，只有这句佛号管用。所以将来经法灭尽，释迦如来的经法灭尽啊，这部无量寿经独留一百年，无量寿经也灭了，这句阿弥陀佛留在世间。这意思很明白，就是到那个时候一切经咒法门都不起作用了。不是这些经咒法门不厉害，都很厉害，但是来不及了。因为其他的经咒法门都要学很久，你说念一个咒吧，有些人也念不来，念阿弥陀佛谁都可以念，念咒不见得每个人都会念。虽然经咒功德都不可思议，但在这个关键的时候来不及了。哪个最快，哪个就最管用，那脱口而出肯定就是阿弥陀佛。所以我们平常养成习惯很管用。这是说消业障。对于念佛同学来讲，我们对念佛有信心，念佛方能消宿业，结成智可转凡心。这是印光大师写的一副对联，里面就特别强调念佛消业消得很快。有人说了，我们念了好像没有消多少呢，这也正常，因为我们念的时候在消，不念的时候又在造，边消边造，两边平衡，所以消了没多少。这要我们一边消一边忏悔，就是一边念佛一边忏悔，后不再造，那么就会很明显。接下来这是所杀愿命比蒙解脱更无执对，这就是我们说的超度冤家债主。所杀的怨命啊，在冤家当中被我们杀害的这些众生是最恨我们的。我们不要有想法，他们恨我们是正常的，谁让我们杀他们呢？我们现在换一个角度，请问大家有没有恨过人？不用点头，肯定都有。为什么要恨他？很简单，受他伤害，是不是？他如果对自己很好，还会恨得起来吗？肯定是受到某一方面的伤害。假如有人拿着刀要杀我们，我们会不会恨死他？我们这个恨是不是可以理解？我们这个恨可以理解，现在有众生恨我们，我们也就可以理解了。所以我们今天对这些所谓的冤家债主，我们不应当恨他们，但是我们要接受他们的怨恨。他们这样恨也好，报复也好，
都是理所当然的，因为之前我们曾经对不起他，所以不应当回避，不应当推卸责任，而应当直下承道，先要忏悔，就是我对不起你们，我之前可能是喜欢吃你们，可能是看你们讨厌，或者是因为其他原因把你们杀掉，现在我知道我错了，我忏悔，这是最起码的态度。我们天天写牌位超度啊，首先要有这个态度，没这个态度，这些众生看到会更生气。为什么呢？因为我们抱什么态度呢？哎呀，这个赶紧把他赶走了，请大和法师多做几场系列，把他们通通赶走了，别来烦我了啊！你这么一想，他们更生气了。好啊，你现在还要赶我走，杀了我的命还不算，不还命还要赶我走，看我跟你没完。首先在态度上就有问题，所以首先我们要认识到，我们对这些众生确确实实有所亏欠，我忏悔，然后我们念佛修功德回向给他们，用这样一种心态，那么所杀怨命他可以超生了，彼门解脱，他们可以借助法会超度的因缘得生善处，或者原殊胜的直接往生净土，我们这一边就轻松很多，更无执对，那么将来往生的时候就会少一些障缘，这是自然而然的。这是说念佛人，我们平常念佛回向那些曾经杀害过的众生，我们是第一个先回向给他。我们每一个人都曾经杀过很多众生，不论有意还是无意，所以这是每一天都要做的功课，一方面忏悔杀业，另一方面也是培养慈悲心。接下来第七，夜梦正直，或复梦见阿弥陀佛圣妙色身。前面呢，现实生活中的问题解决了，冥冥中的也解决了，接下来这是睡觉的问题。你看这个利益很全面立体的，睡觉的问题念佛也能够解决的。因为我们常常听到一些朋友讲啊，晚上睡不着觉失眠，大家有没有失眠过？这失眠念佛也管用吗？管用，很管用。失眠的朋友可以试试看，晚上睡不着觉，那干什么呢？坐起来念佛，念不到一个小时肯定就睡着了，或者坐起来听经，放个碟片听一听，听着听着就睡着了，很管用。睡不着一般来讲是精神绷得太紧，压力太大，现在我们看到的失眠多半是这种情况，压力过大睡不着觉，想东西想太多也会睡不着。念佛呢，因为专心的缘故，所以慢慢就放松，或者放一个碟片听听经，听的时候也慢慢放松了，自然而然或复梦见阿弥陀佛圣妙色身，就去找阿弥陀佛了。这个不是在开玩笑的，这是说真正念佛人。一般人说日有所思夜有所梦啊，因为白天常常想佛念佛的缘故，晚上就会常常梦见阿弥陀佛的境界，不是自己刻意去做梦的，是自然而然梦见了。自己也不要过于执着，你不要第二天醒来赶紧打电话问个遍，熟悉的同学都说一下，昨天你有没有梦到阿弥陀佛啊，我告诉你我梦到了怎样怎样，也不要执着，就是给自己增长信心，如此而已。晚上做梦梦到佛菩萨，这说明啊自己白天想佛想得多，与佛境界相应，不要执着就可以了。第八，心常欢喜，颜色光泽，气力充盛，所作极力。哎，这是
念佛啊，还能养颜美容，这一点不夸张。真正念佛功夫得力的，确确实实心常欢喜，常欢喜就是没有理由，天天如此欢喜是一种生活态度。真正念佛人天天生活在法喜中，人一法喜颜色就光泽，满面红光，不是擦了很多粉哦，是自然而然，就是让人看上去这个色泽很好看。纵然年岁很大了，但是你看不出他有老态，就是看上去他没那么老。那要反过来呢，反过来就是没那么老，看上去却真的那么老，那就是另外一种情况。我们今天去那个看那位老师公啊，我今天看到他还是这样的，老师公就是心常欢喜，看到每个人来都欢欢喜喜，是颜色光泽，气力充盛。90多岁的老人家呢，看不出，甚至啊，比很多60、70岁的人还要精神。这不能不说是一种修行的功夫啊，让人看到，同年龄的人看到肯定都会羡慕的。那我们念佛人呢，现在这些利益有没有得到，一一对照一下，没有得到呢，我们要忏悔一下，惭愧啊，接下来要加油，明天装也要装个样子，走出来就要欢欢喜喜，从欢喜开始学吗？先装个欢喜的样子。比如说我实在不欢喜，今天特别不高兴，越不高兴越要装着高兴，装久了那个不高兴就忘掉了。要学习的嘛，学就是有样学样，颜色光泽，这个不是靠化妆能做到的，这个要靠精神，要提起精神，每天走出来都要提醒自己，我今天要尽量的提起精神，不要无精打采。念佛人走出来要给人感觉神采奕奕，气力充盛，吃饭要吃饱，吃饭吃饱呢，就是说我们不要饿着肚子，让别人以为哦，这些都是念佛堂出来的，你看个个都像饿死鬼一样没吃饭。所以我们走出去呢，要表现出学佛人应有的风度，这是门面嘛。当然呢，这个靠装也装不久，这要靠功夫。消除内心的种种烦恼忧虑，人的精神状态自然而然就是这样。所作即立，所作即立是什么意思啊？是不是说我做什么都像我想象的那么样顺利呢？不能这么理解。所作即立的意思就是不管做什么，不管顺利不顺利，自己都会欢欢喜喜去接受，这叫所作即立。我们不能保证接下来所发生的事情都像我们想的一样，这不现实，但是我们可以保证我们用一种欢喜的心态去接受，这个就是即立。一般世间人求的大吉大利多半都是只要正面的不要负面的，这有些太过分了，你只要正面的那别人要什么啊？所以正面和负面在生活中同时存在，这才公平。只是学佛念佛人他会用一种觉悟的心态去接受正面或者负面的这些遭遇，都会把它看作是佛菩萨的安排，用一种感恩的心去面对。这个月收入很不错，感恩佛菩萨。除了感恩顾客之外，也不要感恩，不要忘掉感恩阿弥陀佛。哦，下个月好像不行了，又亏本了，也不要怨恨，佛菩萨安排的。我们要在这个地方学会调心态，就是顺逆境缘都把它看作是吉利的，
这样一来我们就不失欢喜心。第九，常为一切世间人民恭敬供养礼拜，犹如敬佛。你看外面还会获得很好的待遇，很好的礼遇啊，走到哪里都受人恭敬，这是果报。因是什么呢？因就是念佛人所到之处恭敬一切，就是真正学佛念佛人走到哪里对别人都恭敬，对别人恭敬如佛一般，所以就感得这样的果报，别人对自己也是恭敬如佛，因果相应。可不要看到这一条马上走出去就做个样子了，哎，怎么没有人把我像佛一样去磕头啊，哎，你要这么想那就颠倒了。果报是有因的，所以看到这种果报我们立刻联想到念佛人的因，就是印光大师说的看一切人都是菩萨。我们用这样的心去尊重一切人民，所到之处就会受一切人民的尊重。阿弥陀佛有这个愿，念佛人得天人礼敬。天人礼敬念佛人容易，因为天人知道这个念佛人有德，世间一般大众一般不太容易看出这个念佛人有什么过人之处，所以往往会轻视。这也没关系，念佛人不求，念佛人所要求的就是自己，我有没有用这样的态度去对待世间大众，这是我们要学习的。最后这一条，命中之时心无怖畏，正念现前，得见阿弥陀佛并诸菩萨圣众手持金台，接引往生西方净土，尽未来际受圣妙乐。这是最后一条，前面呢都是讲的现世今生的果报，殊胜的功德利益，最后这一条是圆满的，也就是念佛人的归宿，往生不退成佛。你看念佛啊，不仅仅说只管往生的问题啊，所以很多人不理解，以为说念佛还早着呢，我还不要死呢，等到要死的时候再念吧，其实来不及了。念佛前面九条讲的都是现世的，最后这一条这给我们保证临命终时有好去处，现前当来全部都考虑到。所以念佛人如果认识到这个真相太好了，这个利益到哪里去找啊，只念一句阿弥陀佛而已，现前当来所有的事情阿弥陀佛全部包办了，你说到哪里去找这样的公司啊，到哪里去找这样一个人啊。我们只需要念好这句佛号，剩下的阿弥陀佛全包办，我们想到的阿弥陀佛早考虑到了，我们没想到的阿弥陀佛也早为我们安排好了。尤其是最后这一件事情一般人都忽略了，真的世间大众差不多都忽略了。你不信到大街上随便去问，问什么呢？你问他你有没有准备好怎么死，别人一听会骂你神经病，现在活得好好的干嘛要死，一般人会认为这很不吉利啊，但这却是每个人必须面对的问题，很多人都忽略了，不愿意面对，就是他根本不考虑这个问题。但是忽然临命终时再准备就来不及了，手忙脚乱。所以古人呢很有智慧，我们现在在民间还会看到，就是家里面有老人年岁大的八九十岁了，家里面就事先准备好一口棺材。小时候我们看到觉得很奇怪，现在想想，哎，这是老人的智慧，提前做准备。我们事先做一点小事情都要提前做准备，何况这是生死大事，怎能不提前做准备？那么学佛人呢，对这个事情
是直截了当去面对，绝不回避。尤其是念佛人，我们是欢喜面对。说欢喜面对，其实也没几个欢喜的。所以我们今天要把这个事情说清楚，往生不是死，往生往就是去，生呢生活，我去一个更好的地方过生活，不是死啊。这一边呢，这一边不要了，这里这么穷，这般人这么讨厌，出门这么不方便，到处这么烦恼，在这边早受够了，赶紧搬家，有什么不高兴的？这是往生的态度。临命终的时候，预知时至，心无怖畏，心里面一点都不害怕，正念现前。这个正念就是提起佛号。对于一般念佛人来讲，临命终时预知时至，这是正当的。有一些同修很好奇，说什么叫预知时至？我怎么知道自己有没有预知时至？这个不用担心，我们只管好好念佛，到时候会有人通知我们。会是谁呢？也不用想，有可能是阿弥陀佛亲自来。我们看到远公，我们初祖远公大师啊，庐山东林远公大师往生之前，就是阿弥陀佛亲自现身。阿弥陀佛，观世音菩萨，大势至菩萨，把极乐世界都带来，然后佛以本愿力安慰远公大师，说过几天之后我来见你。这就是预知时至。有些呢是跟自己有缘的菩萨来通知，比如像昙鸾大师往生的时候，就是龙树菩萨来通知。还有呢，也不是佛，也不是菩萨，极乐世界派一只鸟过来，鹦鹉、孔雀、嘉陵频伽都可能啊，那都是佛的化身，在往生传记里面都有这一类的记载。总而言之，会让我们知道哪一天要往生，做好准备就可以了。这是念佛人正当的情况。那有一些走得太突然的呢，那就来不及提前通知了。哪些太突然的？就像张善和那一种情况，造作严重恶业，临终忏悔往生的这一念，这一念就差不多当下就往生了，这个不用通知，这是属于应急的情况。通常情况下都会预知时至，然后我们提前做好准备。这个正念里面呢，就把一切全说尽了。一切什么呢？还有多少钱没交代清楚？要交代好了，还有哪些后事没说清楚，提前都要弄清楚了，要不然这个正念提不起来啊。你这边念着念着，那边在想，哎呀不对，哪个银行好像还剩一点钱，完了下辈子到银行里面去投胎了。所以这个正念就是之前的所有工作全部做好了，剩下的就是提起佛号等佛来接。得见阿弥陀佛并诸菩萨圣众，这是亲眼看到佛及圣众手持金台来迎接我。所以念佛人往生是活着去的，眼睁睁看着佛来接。佛来的时候拿的莲花，就是我们平常念佛种的莲花，品位高下，那就是我们自己念佛功夫的深浅了。所以我们看到阿弥陀佛接引啊，接引像手上拿的莲花，那个莲花不是别人的，就是我们自己的。不要佛来的时候你在那边嫌弃，哎呀莲花怎么那么小啊，这就怪不得别人了，平常干嘛去了呢？所以平常多加点油，多浇点水，莲花大一些，来的时候旁边人都羡慕，哎呦上品上身，我们将来也能够有这样的品位就好了。这是说临命终时佛来接引，因为是活生生看着佛来接引，自己这一边
走的时候很自在，所以不叫死，这叫了生脱死。到极乐世界活着回去的，随佛往生，这是接引往生西方极乐世界。这样往生自在的例子，古人有，今人也有，而且都很自在。前几年在中国四川啊绵阳，有一位魏国兴居士，那个往生就挺自在的。70多岁的一个老居士，真正念佛也不过半年多，但是念得欲知实知。往生之前他知道哪一天要往生，跟道场的师父告假，师父就说，你真的能往生太好了，我们送你。怎么送呢？就是打佛七给他助念。往生的当天来了1-2000人看热闹，因为大家不知道这人怎么死，说要死就死，不知道是到底怎么回事，看看怎么死的。他一个没有文化的木匠，往生的上午啊，当天上午他定在中午12点往生，上午念完了佛跟大家讲开始，讲了老半天的开始，平常什么都不会的，莫名其妙滔滔不绝在那边劝大家念佛，反复的劝，说念佛是真的，往生是真的，我今天就要往生了，不信表演给大家看，现场表演，然后最后跟大家道别，说非常感谢今天这么多人来送我，将来你们往生的时候我都会跟着佛来接。说完他跟大家就这样挥挥手，真的就这样进念佛堂，坐在那里不出1刻钟准点往生。这个装不来啊，你说装模作样，我也坐那边不出气，忍一忍，几分钟过去了，没准憋死了，那可麻烦了。这个事情是勉强不来的，单单从这一点看，他是生死之战，而且有很多瑞象。这就是前几年的例子，还有不少这样的情况。这证明什么呢？证明往生古人可以，我们今人照样可以，古人自在，我们今人也绝不会落后。这就是净土法门的超生。这又往生尽未来际，受胜妙乐。往生到极乐世界是去干什么呢？哎呀，是去享福去了。我们在六道中无量劫的苦恼，这辈子请记住是最后一次，如果还没受够的话，赶紧申请多受一点，往生到极乐世界再也没有苦了。以后啊，我们再说痛苦那就是奇怪的事情，因为在极乐世界不但苦的事情没有，连苦的名字都听不到，所以有人说苦那是很奇怪的事情。那个地方叫极乐，物质生活的快乐不需要多说，成佛的快乐不可思议啊。这是说到底了，这是以往生尽未来际，永远脱离轮回之苦，成就无上涅槃之乐。这是念佛的殊胜利益，到这个地方那是达到究竟圆满。这就是我们说学佛有什么好处呢？离苦得乐，现前当来对念佛人来讲都能成就这样殊胜的果报。这个十种功德利益到这个地方就算简单的学习圆满。那么接下来呢，它附录的有几段经文，我们念一下就好。大悲经言，一称佛名，以是善根入涅槃际，不可穷尽。观经言，心想佛时，是心即是32相80种好。经上有很多这一类的开始。若人以4天下7宝供养佛及菩萨，圆觉声闻，得福甚多，但是不如劝人念佛一生，祈福甚微。涅槃经言，佛告大王，假令开大库藏，一月之中布施一切众生所得功德，
不如有人称佛一口，功德过前，不可较量。称佛一口就是念一句佛。大智度论龙树菩萨有这样一段开始，说譬如有人出生堕地，即能一日行千里，足一千年，满中七宝，奉施于佛，不如有人于后恶世一生称念阿弥陀佛，祈福甚彼。这特别强调于后恶世，就是在我们这个时代，就是有人修这样大的布施，还不如念一句佛。不过大家听到之后啊，不要产生误会，本来我还想多供养一点呢，看看算了吧，念几句佛就行了，你要这么想就过于极端了。福报还是要修的，佛也要同时念。这里只是为我们对比一下念佛的功德有多么殊胜，叫我们福慧双修。最后善导大师云，至于众行虽明是善，若比念佛全非比较也。总结就是一切善行当中没有比念佛更善的。这个里面的道理很深，但是事实就这么确定。因此我们通过对念佛功德的学习，要进一步加强信心，对这句名号深信不疑，对往生的愿力要更加恳切，对于念佛的行持啊，要尽这一生不改变，发菩提心，一向专念这一句名号，这一辈子念到底，一定要念到佛来，往生极乐世界，不退成佛。这是我们学习念佛的殊胜功德，就算真正成就了我们自己的殊胜功德，就是以念佛成就我们当生往生不退成佛的功德。好，这是我们这一次学习念佛功德这一个专题，希望能够对大家有或多或少的帮助。这几天的学习，非常感谢我们大和法师、圆圆师还有弥陀学会的同仁们。原本呢，这个念佛功德是在前面讲的，阴差阳错，前面讲两天，后面讲两天，我觉得还正好，就是从头到尾我们都算在学习念佛的殊胜功德。那么道场的同修们都很发心，每天来参与学习，墨学人山本身也在学习念佛的殊胜功德，在习讲的过程中有任何不妥的地方，敬请诸位法师、诸位大德同修给予批评指正，谢谢大家，阿弥陀佛。阿弥陀佛。